张善政北区竞选总部13号正式成立，立委吕玉玲跟议员苏佳明等人陪同，但身为北区竞选总部主委万美玲人却缺席了，也让内讧传言甚嚣尘上，更传出万美玲因为选战策略意见分歧，气得怒退赖的辅选群组。万委员退出群组也是可能想表达一些不满，他可能对就是。资源还没到位，但是就让他们立委先行，这部分有些不满。蓝营在地人士透露，问题就出在党中央跟张善政进总资源没有下放，让民代在辅选上相当不满，甚至连地方人力都迟迟找不齐。部分的地方是没有找到所谓重要的干部啊，那当然也会积极的在寻找或许他们也是想要提出一些新面孔，但是可能新面孔在地方势不强力。根据周刊报道，张善政竞选总部组织图由前总统府资政吴波雄担任民运主委，党主席朱立伦任荣誉主委，桃园在地包括议长邱奕胜、立委吕玉玲、鲁明哲跟万美玲等都有各自头衔跟负责区域，但复兴、大溪、八德、大园等区域主委至今仍是吹波浪，恐怕连带让张善政募款跟着受到影响。主委主要的职责是统筹及统整地方上选战组织的工作，他现在的情况就凸显他是空降外来，非常尴尬的情形。这种采用行政资源绑桩，借由补助各社团的方式，有不少过去长期挺蓝的一些社团，甚至有一些过去曾经出身蓝营，甚至是蓝营的党工、蓝营的这个国民党出身的一些干部。直接被这个拔桩了。蓝营议员坦承，被绿营挖不少墙角，资源相当不对等，而这恐怕也间接让张善政金援受到牵制。张善政除了深陷研究报告抄袭风波，现在还得面临整合再度出现危机。没人没钱，不止张善政这场仗不好打，也让朱立伦想夺回起家地难上加难。4立黄大丰、郑海中台报道。